欢迎收看关键时刻，我是钟浩和。韩国人今天一觉醒来才发现，这世界怎么完全变了？关税大帝川普竟然深夜突袭，而且太狠了吧！南韩的关税从15%变到25%，韩国人快吓死了。为什么？因为前几年的时候，他们还在吹嘘自己跟副总统范斯有热线，没有想到今天川普这一把刀就砍向了他们，而且所有的官员都不知情，跟大家都一样。看到贴文才知道，现在所有南韩官员都已经急着，包括有几个人分别从加拿大跑到美国去，赶快来进行谈判。不要忘了，韩国的执政党他在国会占多数，如果今天谈完了，你就让他过就好了嘛。现在消息出来，原来都是为了今年6月份的选举，大家不敢去动，所以南韩的政治人物为了一己私利，今天让川普直接怒起来了，15%变到25%去。所以今天南韩事情给我们很大的警惕是在上面。今天只要去阻挡川普，甚至阻挡美国利益，加拿大我不爽你100%我就下去了，韩国你再拖我25%下去，川普是会对盟友来动手的。好，我们现在介绍今天的来宾，第一位财经专家黄世聪，大家好；时评人员张宇轩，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姚慧珍，大家好；资深社会记者王瑞德，大家好；专业专家林廷辉，大家好；好，最后一位资深媒体人吴正峰，大家好；好，之后还有资深社会记者林玉峰会加入我们的讨论当中。松哥，我们刚刚讲韩国人真的是一觉醒来，这世界怎么变得不一样了？从嘴巴吐出的第一句话，都可以。对，没错。事实上，今天韩国人醒来之后，发现到说，原来他们输美国的关税呢，被上升了，从15%上升到25%。那为什么会这个样子？你看，川普在他的出手球上面来说话，气噗噗的发了这个帖子。这个帖子说什么？他说韩国国会没有履行我们跟我们美国达成的这个协议。我明明在去年的7月就跟李在明已经达成了协议啊。那我去年的这个10月底的时候，我还去韩国访问的时候，我还跟他说我们要赶快确认这些条款啊，签了最后协议。为什么韩国国会到目前为止没有批准这个协议呢？你在干什么？所以他生气了。他就说了，因为他没有通过这个协议的关系来说，好，那我在此宣布，把韩国的对我们美国的汽车、木材、药品，还有所有其他的互惠的这个商品的这个关税，从15%提升到25%，就给他下去了。好，那这个为什么要川普突然做这个动作呢？因为很简单，他要给全世界一个杀鸡儆猴。什么意思呢？明明我去年就跟你达成协议的时候，你现在李在明啊，你要给我玩2手策略啊，你想要拖啊？对，你想要拖嘛？好，尤其是李在明前一阵不是又去中国？对，你跟中国走那么近，你还跟习近平那边自拍，这个所谓这个川普看说，你是不是想要游走在中美两国之间，门都没有？所以他现在就直接跟你讲，你要赶快批准，你不批准的话，我就让你死路一条。对，好，那为什么这个李在明为什么不核准？为什么韩国不核准呢？因为很简单嘛，因为现在李在明呢，他是有国会多数，然后他又是执政党，但因为他们今年韩国6月要选举，那6月选举的时候，他们想说，选举的话，如果真的批准的话，搞不好民间会有反弹声浪啊，搞不好我选举会有影响啊。所以他说啊，我们等到6月国会选举之后，由新国会来决定嘛。跟着讲，他等于是什么？川普已经讲，我10月份的时候连细节都确认好。对，李在明的盘算是我要等到今年6月，川普太不爽了。对啊，所以川普才不管你这些，那是你的盘算。对，或许李在明也想游走在这个中美两国之间，搞不好他拖到今年年底的时候，搞不好川普败选，他搞不好跛脚啦，有可能改变啊。所以我觉得李在明他也蛮给奸巧的啦。不过川普不来这一套，反正你没有给我达成的话，你没有给我通过的话，我就不爽，我就给你课关税。就没想韩国马上就跳起来了，就有点类似是啊，他现在这个川普就是这样对付盟友来说啊，灯不点不亮。加拿大你要跟中国站在一起，我就给你课180关税。现在加拿大马上就可能要求饶嘛。现在的李在明你要游走到中美两国之间，没有门都没有，我就给你课25%。现在韩国全民紧张了嘛，好，那这是啊，我觉得这也是给台湾一个警告，也就是说什么？你跟我达成了协议的，你最好给我通过哦。如果没有给我通过的话，韩国可能就是我们未来的翻版。所以我觉得他其实就等于是借由杀韩国这个给其他的盟友看。你绝对不要在我川普大帝面前的时候，绝对不要糊弄我的一个状况啊！世忠哥，我们刚刚特别讲这件事情，今天这个事情出来之后，韩国的官员一问三不知，然后说：“我跟你们一样，我也是看贴文我才知道，这已经够瞎了。”结果更瞎的是什么？你看到韩国的总统府事后赶快把这个文章直接 po 出来，对，他说：“我们要冷静的应对川普的这个上调关税的言论，对，里面最关键的，我用红色字来画出来。他说什么？
尽管他说现在贴文说从15%变到25%，但是关税措施只有走完美国联邦公布的行政流程才能生效。对，你什么？我不认，这个应该是可以瞧的啦。对，没错。好，我就跟你讲嘛，目前为止来说话，这个韩国，因为他们今天早上才看到这个消息嘛，当然就吓了一跳。那吓了一跳来说，你看韩国总统府马上就发出一个文章说啊，我们呢，请全民呢冷静应对特朗普涉嫌上调关税的这个言论啦。他说他的意思就是说呢，其实这个只是他自己的意见嘛。那我们这个流程都还在走嘛。这个川普大帝你不要生气。那我们全韩国人我们也不要紧张的一个状况，对。那事实上，朝鲜日报又丢出一个报道，他说美国2周前曾经致函说，赶快履行韩美的相关的清单的后续措施哦。对。所以朝鲜日报的说法是说，其实川普有催过你了，2周前跟你说，你赶紧搞要走哦，就没想到李在明他可能不当一回事嘛，他说川普就生气啦。他就说你应该搞什么，所以现在才会就直接给你升25%的关税下去了嘛。好，那我跟他讲，那主要原因是因为我就说，除了7月那时候呢，韩国是他们有几个人去嘛，包括他们的当时的财政部长，还有他们的这个交通商业部的这个交涉本部的吕汉球等等人，他们有去美国白宫嘛，跟他签了这个会议。我们那时候不是还有看到吗？这个川普拿了一张纸在那边画，对，然后后来敲定，他们韩国最后敲定是这样，他们一共要投资美国3500亿美金嘛，那其中的这个1500亿是用在所谓的美国的这个所谓相关的造船业上面，然后2000亿是直接投资嘛，然后同时还要买这个美国1000亿的这个天然气嘛，所以川普为什么那么急？第一个，你承诺给我的这个造船，你赶快来造船啊！我需要你的造船的这个技术啊。另外一个还有100亿、1000亿是什么？你要买我美国的天然气啊，赶快给我买啊！好，那我就讲。你看，当时我们不是说吗？当时李在明去访问美国之后，他不是还带了很多东西去吗？带了这个船，是个所谓的勋章，对啊，皇冠啦，对，笔啦，对，很多招的。是啊，没错啊，你不是来访问的时候很愉快吗？那照理说就赶快敲定，你没有这样，所以川普就认为说你赶快冲低嘛，所以他就决定给你动手哈。对，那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他们整个包括韩国的财政部长啊、产业通商这个资源部的部长啊，还有这个产业交通这个通商交涉本部的这个部长吕汉球，他们都开始准备要说，我们要赶快协商啊，赶快协商啊。他真的快要吓死了。你看到这一段，他说加拿大访问的产业通商部部长金正官，他结束访加行程，马上去美国去找谁？卢特尼克。大哥，你们川普大大发生什么事情啊？我们可以瞧了。对啊，马上杀过去。对，所以等于是说，川普这样子一生气之后，他们马上全韩国都动了起来。对，李在明他当然也认为说，好了，我们不能够再糊弄川普了，我们必须要给他一个说法。所以现在看起来的话，等于是说，这个川普都已经给你2个礼拜的通知了，你还这样搞，所以我才说嘛，川普杀这一招是故意杀给全世界人看的，就是你真的不要这样子做好。那尤其我觉得，事实上对韩国来说啊，他真的要好好考虑。为什么要好好考虑呢？第一个，那韩国朝野有什么盘算？我们现在讲韩国媒体怎么盘算，因为我就想，因为很多人就认为说，我们签的这个太多钱了吧，3500亿的这个直接投资，然后还有1000亿左右的这个所谓的这个买美国的这个天然气不对，所以很多人呢考虑到今年6月要举行的全国性的地方选举，极有可能被在野党操作为出卖国家利益的证据。所以因为这样来说话，所以就说那好，我们就直接不要了嘛，我们就不要这个说让它生效。甚至韩国媒体里面来说，还有一个就是说，那我们就干脆直接付25%就好啦。那不是就好？这2个加起来4000多亿啊，那我们就干脆付25%就好啦。所以韩国有非常多不一样的声音出现。但是呢，我跟他讲，事实上我们来仔细看韩国跟美国的协定里面来说的话，事实上我觉得美国人也非常聪明，川普非常聪明，因为什么？因为他绑定了韩国的国家安全，说他用经济去绑定国安，对，我让你没有办法去逃离我的。是为什么？因为韩国很希望有什么核子潜艇，对，那核子潜艇来说，这个全世界只有美国可以给你啊，所以美国就这样啊，你看。美韩因为还达成贸易，他们叫贸易安保协商，对，美国就核准你韩国可以建造核子潜艇啊，但是前提是要在什么？我美国给你技术，但是你要在美国的造船厂里面盖嘛，就是你韩国到美国来投资，然后你在美国的造船厂里面盖韩国的核电的这个潜舰，所以这个韩国效修，他们全民效修的这个核子潜艇，他们这个绑定在一起，所以如果你没有的话，好，那这样这个也可能没办法生效。那很简单，那就不要这样子，那就直接撕毁了。对，韩美签是什么？是韩美战略投资管理的特别法案，对，没错，有战略投资对，里面包含刚刚世聪哥讲的核动力潜舰，甚至什么铀浓缩，
甚至缺乏这种燃料的处理的许可权，等于帮你的国安、帮你的核能开大门了。没错，那你今天不太爽，我就把你撕掉，对，你就不用换了。对，刚才赵我讲到的重点是说，除了他们韩国最希望的核潜艇能够有的话，因为韩国这几年来在发展核能的这个相关技术，但是他们在核能某些部分的处理能力来说没有办法，要美国，所以他就说，你看。扩大韩方这个铀浓缩缺乏燃料后续处理的许可证嘛，这个你要美国开放给你啊。对，那美国开放给你的时候，你就可以开始发展你的这个所谓相关的核电啊。所以我就跟你讲嘛，你看。你这个韩国人，你要美国的东西的时候，你又不肯付出这个代价，你又还想在那边游移两端的时候，当然川普就是给你一巴掌，你笑羞，你想都别想的一个状况。而且我觉得里面最让韩国最害怕一件事情是什么？当你今天高度国安跟美国去绑定，如果这一则条约真的去撕毁，对，等于韩国你完全不在美国队里面。对，所以我才说嘛，现在韩国非常紧张嘛。好，那我们就讲，这让今天真的韩国之前来说的话，这个我觉得他的态度真的也可能让美国不爽。你看之前李在明说什么？我们台湾不是通过了跟美国的这个是232条款的这个我们的关税协议就通过，他说什么啊？基于南韩和这个台湾在晶片制造在世上的主导权地位，美国征收100%的进口关税可能会大幅调高美国晶片商品的价格。那李在明还说，他们拥有80%到90%的垄断地位，因此大部分的成本可能会转嫁到美国的价格上面。他的意思是什么啊？我们就跟台湾的232条款绑定在一起啊，反正美国也不可能课那么高的税，他课那么高的税，他们自己倒霉啊。对，所以他显然没有把这个当成是一回事。他还把我们台湾拉下水来。对，台湾跟韩国加起来8到9成，所以我们的定价是掌握在我们手上。对，你美国敢课关税，我就把你的定价弄高了。对啊，所以你看他的意思是这样子。好，那我就跟他讲，事实上我觉得韩国他误会了一点，为什么呢？因为他这几年的韩国的经济非常非常重要的发展原因是因为半导体。对，你看半导体的这个整个进口额度已经超越了原油，变成是第一哦。你看韩国的半导体进口第一哦哈。现在真正的石油是半导体。对，好，那你看它进口的第一个国家是来自什么？台湾。也就是说，我们台湾，比如说我们台积电，或者说我们很多晶圆代工做了晶片，就卖到韩国去。好，所以韩国因为这样子，所以它有非常大量的这个晶片来自台湾。你看，第2名是中国，然后原油来说当然是沙特阿拉伯这样一个状况。好，我们再来看，给大家看一下韩国的出口额度。出口额度来说啊，你看很难。它出口第1名也是半导体，对。可你看第1名当然是中国，因为中国本来就是它一个非常大的市场嘛。但是你可以看到里面来说，成长最快的是什么？台湾，你看。363亿美金，成长高达68%，成长幅度是最强的。对，好，那为什么会成长幅度这么强？你看哦，如果我们仔细来看，所有韩国的出口产品里面来说的话，当然有一个乘用车吉尔吉斯坦这个比较高，但是问题是这个金额非常少嘛，你跟台湾这个比相当，所以这几年其实真正推动韩国经济成长的非常重要，就是它跟台湾的经济的往来。对，那为什么跟台湾经济往来会往来成这个样子呢？因为我们台湾跟美国达成了一个 AI 同盟嘛，对不对？我就跟他讲，很简单，美国有最上游的 AI 运用啦、AI 模型啦，还有辉达这些晶片，台湾完全就是帮美国制造嘛。对，所以我们2个国家，我们跟美国是深度绑定的 AI 同盟。那韩国是做什么？韩国他们加入 AI 只有2个东西，一个叫做 HBM 的记忆体。另外一个就是他们的记忆体的这个状况，还有少部分的晶圆代工，这个是韩国唯一能够玩的。但他玩的时候呢，照我跟他讲，他这个 HBM 呢弄进来要怎么做，你知道吗？他要跟台积电绑定在一起。对，也就是说，其实我们在节目上讲过非常多次，这个所谓辉达的晶片来说话，上面有 CPU、GPU 还有 HBM， 它是怎样？它是先台积电做了 CPU、GPU 代工完毕之后呢？他还要再帮这个韩国人，还要再把他们的这个所谓 HBM 弄在上面，对，所以你要用的是台湾的平台啊。你要为什么我们跟这个韩国的这个往来会密切增加这么多？就是因为这样的关系存在。就你看，因为这样的关系来说，事实上你就说什么啊？为什么李在明会说啊，台湾我们这个可以想要跟台湾一样？因为他知道台湾跟美国是深度绑定，然后他也想跟台湾深度绑定，这样就可以绑定在整个半导体世界里面嘛，对不对？所以他就我说啊，那我不会被课半导体关税的话，那我就没差，我就能拖就拖嘛。但是我跟他讲，事实上我就说，这个卢特尼哥不是就说了吗？如果你们也不来这个美国生产，我给你课100%的关税嘛。对啊，所以我才跟你说嘛。事实上你想了很多，我觉得你想的很理想没有错，但是我就说，川普大帝他有非常多的方法可以来对付你嘛，所以现在整个韩国都非常的紧张嘛。好，那我就跟他讲，事实上以这几年来讲话，我就说，我目前为止，刚才我们要看韩国怎么应对。
韩国如果应对的不好，假设他真的翻车的话，那我们台湾也要非常小心，我们就不要再走韩国翻车的这条路。好，不过我们跟他讲，事实上这几年来说，我们就说我们都要靠台积电，因为台湾去投资的2500亿美金里面来说，我就跟他讲。这2500亿的里面来说，大概2000亿多都是台积电付出，所以等于是台积电一个人扛下了台湾所有的关税。对，那你看这几年来说啊，你看这个国内的杂志就说，你看台积电呢，他花钱帮美国设法规，然后美国的这个数据独家揭秘说台商的话有非常多的游说过去。他还说什么台商游说暴增了6倍之多，7年内哦。是。台湾现在已经杀进去了。对，为什么？因为我们就讲，事实上现在你要跟这个美国往来说的话，过去我们可能台湾跟美国往来没有那么密切嘛，但问题是现在台湾有非常多的公司到美国去投资，所以我们要了解美国的这个政治的这个状况。你看，他们有所谓的 KJ 就是所谓的这个游说产业这个一个状况。那我们每一年呢，他们每年规模是42亿，那台湾目前为止不断的去，譬如说，你看台湾企业游说美国的这个金额从约莫40万美金成长到每一年大概都300万美金，对，所以等于是花了非常多钱在这个游说上面。而且你可以看到这一张图上面，来我们可以看这个红色什么？对，都是台积电，对，都是以台积电为最大宗的。没错，你看台积电啊，还有什么联发科、长荣啊，还有什么水产公司啊、华药等等公司，全部有去游说的一个状况。好，那为什么我们台积电呢表现得非常好？第一个，我们现在台积电呢不只是跟行政部门有往来，还有跟国会部门有往来，而且我们现在是怎样？我们常常去跟国会、跟行政部门去说，哎呀，我跟你讲啊，因为他们过去对台积电不是很了解，对，他们不知道你在做什么，所以他们现在都不断的去跟他们往来之后，所以现在呢。我们就讲，以前美国人不是很懂这个晶片是什么东西，现在每个人都侃侃而谈，所以等于是因为这样的关系来说的话，让美国国会跟政府越来越了解台积电。那所以我就说一个非常重要，就是台积电请了这个人叫彼得克里夫兰，他是在做什么呢？他主要就是在帮台积电在做一些所谓的这个政治协商、国会工作的这个部分。那也因为有他们去了之后。这个未来，这个美国的这个相关的这个行政单位，还有这个所谓的立法单位，才会那么了解台湾的这个状况。所以跟你讲，我们台湾跟美国有非常好的沟通管道嘛，对。那我就讲，我们台湾现在要看的是韩国的这个状况。韩国过去想要游移两边，现在川普就直接跟你说不可能。我们台湾也有，我们台湾人也有很多人是说，哎呀，我们可以游移在中国跟这个美国两边。我跟你讲，川普已经跟你说的非常明白，绝对没有这回事。我们不然的话，我们就看。李在明接下一步会怎么走？哎，廷伟，我们刚刚有特别讲哦，今天川普会不会真的是杀鸡儆猴，杀南韩给所有的盟友看？今天你只要危害我的利益的话，我真的会杀到底了。那大家想说，那台湾应该怎么办？你看到今天有一个很妙的一个场合，这个场合是台湾的美国商会的理事长陈佑珍，他被大家问到这件事情，他怎么说？他说，美台的关税协定正朝正确的方向来迈进。韩国的情况不应在台湾重演，也不希望看到类似的情节发生在台湾。哎，台湾是安心了吗？没有安心哦，没有安心。他其实讲话还是在提醒啊，因为我们台湾内部来讲的话，现在最重要还是卡在国会嘛。对，那你看韩国，它的关键也是卡在国会啊。因为川普，你看川普讲的，其实川普没有在讲李在明怎么样，川普讲的是韩国的你的国会怎么样。对，所以就是说我已经答应你了，这15%已经那么久了，时间已经拖那么久了，你国会还不通过，那到底是谁的问题？是李在明的问题，还是你国会的问题？当然，川普没有讲那么细啦，只是说我都给你机会了，为什么你不把持这样的一个机会呢？所以今天美国商会，其实美国商会要扮演角色，刚好就是一个。这样就是美国很多商人在台湾的投资嘛，哈，对。那他们现在最着重的，当然就是这一次那个亚利桑那州的那个参议员来讲的那个避免双重课税的问题啦。对。但是现在他们更看到了韩国的这个影子来讲的话，他也是苦口婆心在提醒。但是我觉得最重要的是什么东西？是台湾自己本身的这些，比如说国民党的金主，他或者是民众党的金主，他本身来讲的话，如果有跟美国做生意的，或者是跟美国之间有贸易往来的。那不好意思哦，你们这些可能接下来如果因为15%不要的话，那可能会增加，跟韩国一样增加了20%。所以这个绝对不能掉以轻心哦。因为现在这个美国商会它其实是一个比较挺台湾的这一边的阵营在讲的话。所以你现在你知道，你觉得那个所谓的陈佑珍，他跟川普关系很好吗？也没有说很好哦。对，因为川普他个人的意识非常非常强哦。但是我们要先讲到韩国的，我上一次不是在笑韩国吗？对。为什么笑韩国？因为你在民来讲的话，你自己不处理，你把台湾扯进去干什么？对不对？那今天来讲的话，就是说我们要做一个区别，什么区别？刚好这个时间点，台湾要保持这个说
机会啊，要超车韩国，而且要超得很远啊，要让他看不到我们的车尾灯啊，这个才是最重要的啊。因为现在李在明还在，你知道我跟你讲，他开多少内阁会议都没用，川普已经告诉他指点明灯了，就是你的国会要过就好，你就是过就对了，不用给我搞些不用给我在那的。开什么，然后派人到美国来讲都没有用。我跟你讲，那些都没有用啊。你看到上一次石破茂为什么本来一开始开盘很好，然后后面为什么走下坡了？就是因为后来发现他被美国骗了嘛，你就用叠加的方式上去。后来那个斥责，现在本来说他是下一任总理，现在也没有，现在高市早苗啊。所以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这个关税的问题会影响到你能不能执政的问题，也能不能影响到你接下来会被美国所信任的问题啊。对。所以今天来讲的话，美国商会已经善意提醒了，但我认为他们现在我们有很多的游说团都在美国进行当中哦。所以今天有2个东西，一个东西就是你关税。国会赶快审，赶快过。廷辉，现在韩国真的是被大家笑翻了。你看，连胡锡进都发文笑他，他说韩国好惨。然后里面这一句说什么？对川普要是不敢来硬的，跪慢点都不成。我觉得胡锡进你先看看你中国自己是什么样子，落井下石，你不看看自己？你47%的去笑人家25%干什么所以这其实你看到川普他做事情是这样子。我给你时间，但是川普的任期他只有4年而已，他没有办法再等你了。他今天在第1年当中，他把所有事情该做的都做了你看到他要格陵兰，他对欧洲国家来讲的话，你不要15%，我再给你加10%上去，一样的意思，就是说，即便你是我的好朋友，你是我的盟国，但是我还是没有达到我的利益的时候，我还是会加上去。但是呢，川普现在用关税来压你没有错，这个也是杀鸡儆猴。这个韩国这个事情也是在杀给所有其他国家看，对，因为所有国家都一定把条约带回去，要国会批准嘛。但是你今天如果说你这个政党以后如果不跟美国之间相互配合的话，我真的美国在某个时间点一定会出手。什么时间点出手？选举前出手。我告诉你，选举前出手的时候，他们可能就承受不住了所以现在来讲的话，你可以看到关税。军购这2个东西是川普的政绩，对，那川普要的东西，他绝对不可能善罢甘休。瑞德哥，我们知道最近 AIT 的动作非常多，所以我们之前来聊的就是我们把这个所谓的弹药库的这种工厂设在台湾之外，也看到这个 AIT 找来这个安和会，把美国厂商都找来，结果没想到是今天古立眼 AIT 又放出了这一张照片，他去拜访什么 Shield AI， 这个 Shield AI 跟我们的台湾厂商又来合作无人机，有点什么？风潮这种 AI 无人机的系统。那么事实上呢，美国在台协会 AIT 越来动作越大。对。那么事实上今天呢又直接讲，有3家高科技的那个相关的这个无人机公司呢，直接进驻我们台湾了。就这3家。对。那么这3家这个相关的这个无人机公司呢，其中这个 AI 无人机公司它专门生产先进攻击 AI 无人机这家最特殊。对，为什么呢？因为最近美军刚好在这个美国的相关的一个这个模拟战场里面呢，经过一个那么现场的一个实验这个实验是做什么？就使用这个相关的 AI 呢，他们可以一个战斗员呢，同步指挥3架的这个 AI 攻击机呢，那么直接针对同一个目标进行攻击。我们以前都常常看到那个这个无人机的这个驾驶员一个人不是拿了一台，然后我看着这个 monitor， 然后指挥怎么打，对不对？那么顶多看到1到2台，这次是一个人直接就3台了，1对多。他的目标是一个人指挥一个无人机的部队，对，他的目标会往这里做。一般状况下做不到，但如果加入 AI， 那就不一样了那所以呢，那么他一个人指挥3架，在他的 monitor 里面呢，他可以直接这一个人指挥3架，而且还有个好处，不像以前在乌克兰战场，我们知道乌克兰现在是全世界无人机最多的，对。但问题是我们常看到的是比较廉价的无人机，然后现在无人机多到那种小型的那种廉价无人机呢，还可以做到一个人一台无人机配几的单兵的对吧？那个小型攻击制造无人机但问题是它有一个缺点，它必须要由一个战斗员那么去指挥一个无人机，那而且必须全神贯注。现在不用了。现在直接一个战斗员呢指挥3架以上的这个无人机呢，而且非常的容易，经过简单的训练还不需要你去什么上课啦、爬高我攻击都不用，直接简单的训练了以后呢，你可以直接用那个相关的这个一个荧幕 monitor 呢，那么直接指挥。各位要知道一件事，它把 AI 结合到里面去。
那么 AI 结合到里面，它是很早就用 AI 介入了，为什么呢？今年不是2026吗？对，11年前2015年，他就把 AI 给弄进去了。那时候 AI 还属于一个萌芽的一个阶段。这个人是谁呢？这个人就是曾国藩的第5代的子孙，叫曾国光。他是曾国藩的第他是5代子的子孙，孙，叫曾国光。那曾国光真的假的？他很特殊啊，很特殊，他自己本身对不对哦？那么这号称啦，我也没有去考证啦，但是他就号称他自己是曾国藩的第5代孙呐。但问题在这个地方，他是什么出身不重要，重点在于他是海豹部队出身。对，他在海豹部队待了快要7年的时间。那在美国的海军服役了以后呢，他说他从阿富汗的战场发现一件事，他们海豹部队在阿富汗的战场执行的时候，常常他们因为海豹部队都是一小股一小股的兵力，对不对？对。但问题是，我在建筑物里面呢，我在一群那个都会这个城市站的里面呢，我在里面车队在绕的时候，我不知道下一个转接口那边有没有敌人。对。那这时候无人机就非常重要。然后呢，那是一般的无人机，但是他又想到，如果我要一般的无人机的这个掌控呢，要非常的繁琐啊。那如果我能够把 AI 导入的话呢？他跟他哥哥就创了这个美国有名的 AI 攻击之大无人机公司啊，对，这就是目前在台湾，他目前已经在去年9月跟汉翔签了相关的备忘录，然后已经在101在办公室都正式进驻了。那么这个东西进驻以后有什么好处啊？各位，你要知道一件事。现在的无人机很多，我们大家都听到很多无人机，对不对？有那无人机的单兵的，有无人机这个在天上侦察的，有无人机可以带那个地狱火的，有无人机攻击自杀无人机就直接给你打下去的。但是其实他们的存活率都不高，对，因为他们很容易被发现了以后，用各式各样的方式给打下来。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浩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